毕业的季节到来，继续带您来看到的是这一场温馨的毕业典礼。这是专为迟缓而所设立的早期疗愈日间托育中心。今年呢，一共有114位的漫飞天使参与毕业典礼，而在这一天，他们拿到了人生的第一张毕业证书，对孩子还有家长来说都有很重大的意义。身穿红色毕业服的早疗漫飞小天使从社会局长手中接下毕业证书，还有一束小花，这感动的瞬间让陪同参与的家长相机快门按不停，要记录下这珍贵的一刻。当然这是他第一个阶段的毕业典礼，我们都很开心啊。像我今天也是在车上问他说，妮妮你今天要来这里干嘛，他就会说我毕业了。然后其实我自己听到我也吓一跳，他竟然会说他毕业了，那很开心啊。毕业了，看到孩子拿下人生中的第一张毕业证书，家长心中充满感动。而今年在长青综合服务中心举办的毕业典礼，一共有114位漫飞小天使参加，会场中也播放各早期托育中心的影片。除了家长，社会局长张乃谦也亲临现场参加这场属于孩子们的毕业典礼。我想今天非常开心能够来参加我们这个早疗我们的孩子这些漫飞天使的毕业典礼。那今天我们一共有114位的孩子顺利的从这个早疗中心我们的这个学校里面顺利的毕业，那在未来我们也可以看到他也可以非常顺利的衔接到我们各位各地方的学校里面去。而这场专属于身心障碍暨发展迟缓儿童的毕业典礼，凸显出早期疗愈服务的重要性，同时也象征这群漫飞天使从此之后即将迈入人生的另一个阶段。港视新闻黄子倩、萧红汉采访报道。